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红色小哪吒奶酪棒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草莓爆浆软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黑金毛巧克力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汽车铁皮蛋，手机糖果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小蘑菇糖，奥特曼巧克力，哪吒奶酪棒，爆浆软糖，哪吒果冻，给它加上这个跳跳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眼珠糖，奥特曼棒棒糖，看看颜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棉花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蘑菇糖，挤豆豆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火鸡小果冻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车钥匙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奇趣蛋，小贴画，还有小勺子，还有一个小糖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黑皮毛巧克力。麦克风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佩奇棒棒糖，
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蘑菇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包皮葡萄。黑金毛巧克力。美乐迪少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曲奇蛋，里边有一个小糖果，还有一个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戒指，炫彩刀糖果，车钥匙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手机糖，毛毛虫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曲奇蛋，里边有一个小勺子，还有一个贴画，还有一包小糖果，汉堡糖，少子糖。鸳鸯杯，小轮胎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小铲子糖，
2个鱼软糖，美乐蒂少籽糖，车腰脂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麦克风糖，美乐蒂少籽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奇奇蛋，奥特曼小贴画，小哨子，小汽车奇奇蛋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企鹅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奇趣蛋。先把这个糖果吃掉。公主小贴画。好一个蓝色蝴蝶小戒指，给它戴上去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眼珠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大白鹅软糖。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奥特蛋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双色奶酪棒，汉堡糖。